狐狸眼新娘。从前有一位老国王，他有3个儿子。国王已经老得无法离开王宫，于是便将教堂建在院子里，他希望在那里进入天堂。当教堂建好后，一天清晨，塔顶传出了鸟叫声。国王听到鸟叫声后，突然变年轻了，如同一个20几岁的小伙子。他让儿子们抓住那只鸟。大儿子刚爬上塔顶时，鸟就飞走了。他用目光紧追着它。他在远处看到一片森林，鸟儿好像降落在那里。父亲，我看到它飞去哪里了，我去追它。愿上帝帮助你，我的儿子，尽快将它带回。夜晚，大儿子抵达森林边缘，生火后，他开始做晚饭。晚餐时，有一只狐狸从那里跑过。我的狗，去将那只狐狸抓住！狐狸大喊道：“和你的狗一起变成石像！”情形正如他所说的。第二天清晨，二儿子上到塔顶抓鸟，他也与大哥看到相同的一幕。他从塔顶下来后便说道：“我去追他。”到森林时已是夜晚，他开始吃晚饭。晚餐时，一只狐狸叫着从那里跑过。我的狗，去将那只狐狸抓住！狐狸大喊道：“和你的狗、你的马一起变成石像！”第3天早晨，依旧有鸟叫声。最小的王子爬上去，但鸟依旧飞走了。他也和2个哥哥一样，看到鸟飞到森林中，他也上了路。到森林里已是夜晚，同样的，他开始生火做晚餐。期间，一只狐狸叫着从那里跑过。过来，和我一起吃晚饭吧。我很乐意，但我怕你的狗。别怕，我拴住它了。用完晚餐后，狐狸说道：“王子，你以为鸟在这里的树上吗？我当然这么认为，我看到它飞来这里的。哦，拜托，鸟还在很远的地方，但你别伤心，我们会将它捉回来的。那只鸟在第7大国维莱什国王的领土上，那位国王的院子里种着一棵梨树，梨树是空心的，鸟就在那个树洞里筑巢产崽。”狐狸变成了一位漂亮的年轻人，随后2人便一起上路了。过了很长一段时间，他们终于抵达维莱什国王宫殿所在的城市。当他们靠近花园时，狐狸指着说：“看，王子，就是这棵梨树。你要非常小心，你可以轻易地抓住鸟，但当你从梨树上下来时，梨会强行钻进你的嘴里。如果你咬了，树会发出巨大的响声，国王的卫队马上会将你拿下。当王子往下爬时，他张开嘴巴想喘口气，此时一只梨闯进他嘴里，他忍不住咬了下去。卫队随即出现，抓住了王子。维莱什国王说道：“看，王子，我现在应该吊死你，因为你来我院子中偷盗。但如果你答应我一个条件，我可以宽恕你。”条件是什么？维莱什国的海边有一栋美丽的建筑，里面有一位美丽的公主。如果你将她带来，我便放了你。一言为定，我会尽力。怎么样？我告诉过你了，而你现在又应下了一件难事，但这次不交给你了，我来完成。我愿意替你办事，因为你待我真诚，不像你的哥哥们。他们走啊走，终于到达维莱什国海岸的这头，但那座美丽的建筑和女孩都在另一头。狐狸折下岸边的牛蒡，将其变成一条小船和船桨，他们2人划船穿过大海。当他们到达另一头时，狐狸踢了一下小船，小船变成了一双金鞋，狐狸则变成了一位老鞋匠，他的胡子如同亚麻。狐狸穿着金鞋，在漂亮的城堡前走来走去。年轻女子将他喊住：“你这可怜的鞋匠，把那双金鞋拿上来卖给我。”“对不起，我太老了，无法上去。小姐，请您走下来试鞋，不胜感激。”公主跑下来试了试鞋子。“啊，小姐，这鞋如同为您量身定做的一般。”此时老鞋匠又大喊道：“叮铃铃，我的小鞋子！
把我们3个带到我想去的地方。”他们马上来到了海的另一头。我们是为了将公主送到维莱士国王那儿来。你认识他吗？我当然认识，但要我嫁给他，我宁愿死。公主陛下，那与我们在一起的王子呢？您是否愿意？当然，我非常开心。我本来以为是他要带我私奔。公主，您一点都不要悲伤，您会成为他的妻子，而我替你嫁给维莱士国王。当他们回到维莱士国王的城中，狐狸摇身一变就变成了公主，和真的那位一模一样，任谁看都无法分辨出来。维莱士国王看到公主后非常高兴，他立马召集大臣和所有的朋友，让他们开始筹划婚礼。当他们坐在桌旁时，其中一位先生说道：“这位王后无可挑剔，但还是有点小瑕疵。”啊，那能是什么呀？如果她都有瑕疵，那谁能没有呢？先生们，她没有其他瑕疵，只有一点，那便是她有一双狐狸眼。当有人当面说她狐狸眼时，谁能不感到羞耻呢？新娘躲到桌底下，摇身一变，变成了一只大尾巴狐狸，跑出了房间，不分方向地逃走了。当客人们清醒后，屋里只剩一地狐狸毛。他们3人启程返家。当他们路过王子曾经给他晚餐的森林边缘时，狐狸说道：“你看到那些石像了吗？那是你的哥哥们和马。他们怎么在那里啊？哎，朋友，他们要放狗抓我，所以我把他们变成了石像。你希望他们活着吗？当然想了，每个人都有责任爱他们的兄弟。好吧，我将他们变回来，但你会后悔的。”狐狸走到2个石像前，拍了拍他们，随后说道：“起来，复活吧！”他们都立即恢复了。狐狸说：“那，亲爱的王子，我就不再跟着你们了。”他们相互道别后，狐狸便走了。4个人往家的方向回去，哥哥们的仇恨油然而生。最小的先结婚，这合适吗？即使掘地3尺，他们也找不到如此美丽的新娘。于是他们决定谋害弟弟。最年长的王子挥剑斩下了他的头颅。狐狸着急地跑来跑去，这时他碰到一只蛇，嘴里含着仙草路过。“嘿，蛇，给我一点仙草！”“我才不给你，我找了7年。”狐狸踩住蛇的尾巴，蛇转头去咬狐狸，仙草从他嘴里掉出。狐狸捡起，跑到了王子身边，他将仙草抹在王子脖子两边，将头粘了回去。王子睁开眼睛，“啊，我是睡得多死啊！如果不是我，你就永远睡去了，睡到世界末日还多2天。我是不是跟你说过，你的哥哥们会杀了你，并夺走你的妻子？愿上帝祝福你。”狐狸像幽灵般消失了。王子回到父亲那儿，小鸟还在他的怀里，他将它放在时钟顶上，小鸟开始唱起优美的歌。老国王焕发青春地跳起来：“亲爱的儿子，是谁带来的这只鸟？”“父亲，是我带来的。”小儿子回答。“你想如何处置你的2个哥哥？”“父王，请给他们钱财骏马，让他们自己过日子去，我永远不想再看到他们。”2个王子被赶出了王国，小儿子娶了公主，也许到今天，他们还幸福地活着。